Hello，我系星星，大家有冇谂过放低晒手头上嘅工作嚟一次短途旅行呢？今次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前排去台北之旅嘅一啲趣事啦。不过其实讲真嘅，只不过系因为我屎忽痕见到网上咧有啲机票好鬼平，好鬼平，之后就冲咗过去碌卡啦，仲要系凌晨机。咁首先我哋到咗台北嘅机场咧，就先抢钱啦，然之后就嚟食早餐啦喂，好肚饿啊，妈咪！哇！今天交的第一个新朋友杨小姐，嗨！现在在排队要吃这个富航豆浆，富航豆浆。好吃吗？咁呢间早餐店咧，我就系上网揾到嘅，系听讲系好好食噶，咁我都排咗半个钟先入到嚟啊！同埋咧，佢有啲日本嘅节目咧，唔知喺度拍紧啲乜嘢，系咪饮食杂志？所谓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呢间早餐店咧就正正反映咗呢个道理啦，因为佢系12:30就闩门噶啦。你就冇早餐食噶啦，所以咧要食呢间嘢嘅朋友咧就记得早啲去啦，同埋要排队噶。啱啱食完早餐啦，现在就要回酒店，就是这个。旅社去 check in， 台灣人真的超 nice 咯！我啱啱嗰個楊小姐係完全真係一啲都唔識嘅，啱啱佢搭爹佢咪話：，你係咪等緊唔知咩和豆漿啊？咁樣之後話喺香港過嚟，之後就做個朋友，之後就一齊食咗一餐早餐。咁第一日咧，我就冇 plan 到咩行程嘅，就谂住喺西门的行下食下咁样，因为咧琴晚通完顶好鬼攰。到边度嚟噶？我又讲错路啦，点算啊？间餐厅咧都系星星上网 search 翻嚟噶，佢系用爱丽丝梦游仙境嚟做一个主题嘅餐厅。相信如果系爱丽丝控嘅你，一定会好中意呢间餐厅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然。那来台湾的话，请大家一定要来光临，来自爱丽丝，来看看我们可爱的梦幻国度哦，谢谢。坐，不要怕。对，香港的朋友，来来来 ，OK 了吗 ？OK。好，香港朋友仔细看，这边来自爱丽丝，来自爱丽丝呢有一些魔术表演，仔细看，这个东西长得很像什么？卡片。卡片嘛，对不对？长得很像魔术师专用的卡片，扑克牌，对之类的。好，来，发挥想象力，想象一下，它是魔术师的扑克牌，渐渐就会开始产生神奇的变化，有看到吗？渐渐就会开始产生颜色、花色、数字。
有没有看到？应该已经有人渐渐看到了，仔细看，仔细看。渐渐的，它有可能出现红色或蓝色，有可能出现黑桃红心都有可能，每一张都不一样。渐渐，它变成了一副完整的扑克牌。哇，好犀利呀！仔细看，记得看魔术呢，一定要有这种想象力，因为如果没有这种想象力，它又会再次啊变成白色的卡片。哇，噔噔，好厉害呀、啊！欢迎来玩。呢间餐厅除咗有靓仔同埋靓女之外，其实都有好靓嘅背景噶。除咗食之外，都好适合一啲中意影相同埋自拍嘅人士噶。我又唔知行咗去边啊！好攰啊！我琴晚成晚冇瞓咧，之后而家落机又系咁行，我惊我今晚挨唔住，行唔到夜市。两支咖啡。看到 Michael 在 IG 度话呢只温泉蛋是台湾必买的，我即刻买咗嚟食，又真系几好食噶。但每一站都好想睡觉，我刚刚就差点晕过去了。由于我实在太攰了，太眼瞓了，所以我就拣咗最近西门町的宁夏夜市去行一行。终于都到了，老师真的不会一个人旅行。我一直梦寐以求，好想玩呢啲咁嘅摊位游戏噶！我一定要玩，我一定要玩。宁夏夜市咧，相比其他夜市嚟讲咧，都比较细少少啦。其实种类都多嘅，不过咧就行一转就行完噶啦。所以咧，星星都食咗好少嘅，就出翻嚟啦。咁我就排队食呢个。好长龙的波仔煎，它这个很搞笑的，它是用那些旋转寿司，用那些转转转去送出它的波仔煎。你呢间铺头咧，我怀疑佢咧唔系卖嘢食嘅，系卖老板嘅，因为个老板都好靓仔啊，同埋咧佢好有礼貌咁招呼每一位客人，超可爱。最难食系唔知点解花生甜甜地，猪红锅系咸嘅咯，同埋辣噶。对不起你，小姐姐。下一集将会带大家去到九份、十份和基隆认识新朋友哦。如果你喜欢这条影片的话，就按一个 like 或者是订阅星星频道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